收看海峡拼经济，我是吴宇舒。如今两岸交往热络，很难想象就在40年前，双方还是处于互不往来的对峙局面。但在1978年，大陆发表了告台湾同胞书，预告了冰封的情势即将出现转机。加上大陆改革开放，经济起飞，第一批登陆的台商掌握契机，不但见证大陆经济的脱胎换骨，更在大陆市场开疆拓土之后站稳脚步。西南台湾同胞，今仔日是1979年元旦，阮代表祖国大陆的各族人民，向诸位同胞致亲切问候。1978年1月，不相往来的海峡两岸终于出现了解冻的契机。大陆人大常委会发表告台湾同胞书，提议解除两岸敌对状态，开展三通。郑重宣布，争取实现祖国和平统一的大政方针，以及通过商谈结束台海军事对峙状态，撤除阻隔两岸同胞交往的藩篱。40年来，两岸交往日益热络，大陆在改革开放后经济起飞，面貌为之一变，在大陆扎根已久的台商感受最鲜明。变化很大，以前哪里这么那么多的车子，根本就没有车子，好久才过一辆车子而已。64岁的林清发搭上大陆第一班开放列车，90年代他率团参加亚运自行车赛，从此跟北京结下不解之缘，更见证这里的脱胎换骨。街上只有一部汽车，也全部都是脚踏车。啊，这个40年后是全部都是汽车、自行车通行无阻的时代。林清发是台湾最著名的自行车制造商，深耕大陆有成，更让他成为2008年北京奥运传递火炬的台商代表。这一次北京火炬传递当中唯一的一位台湾籍的火炬手。这个在历史上来讲，一辈子只有一次，就一人跑60公尺。所以60公尺已经觉得很荣耀了。当然不错了啦，能跑就不错了啦。奥运会带给北京天翻地覆的改变，也让台商在大陆站稳脚步。林清发开疆拓土，如今事业重心渐渐转交由第二代。我是觉得不要用有色的眼光来看待大陆，我是觉得要怎么比较好的那个哈来看待它，去好好利用它的这个资源。转变创造了宽松的两岸互动环境，改革开放又造就了经济成长的契机，全面的交流势不可挡，未来前景乐观可期。两岸恢复交流，联手拼经济，金门借着地利之便成为两岸交流的前进基地。尤其令人印象深刻的是，在三通之后，金门率先完成了第四通，通水，还往通电、通桥的方向寻求合作的可能性。新上任的县长杨振武也希望能够透过进一步的交流，将金门纳入厦门、漳州、泉州的共通生活圈，拓展更宽广的空间。六龙湾一个传统渔村，曾带给金门蓬勃发展的生机，如今转型成为对外吞吐的商港，未来会是小三通快递货运港，将更密切带动金门的发展。货出得去，人也进得来。一大清早，另外一个港区水头码头已经聚集一辆辆游览车，要迎接从厦门过来的游客。厦门的五通码头跟金门的水头码头，从早上8点开始到下午5点半，每半个小时一班小三通的船班，一天有18次船班往返两地。15分钟的航程，每一班可载满400人。即使不是假日，从大陆过来的团客或是自由行的旅客络绎不绝。载着游客的游览车，除了跑景点，最重要的就是到大型购物中心。我要你要你看到逛街了，像普通的2000多元，牛奶、酱油、点心放在路口最显眼处。购物中心业者引进美式卖场量贩模式，方便客人采购，想搬多少就搬多少。共团有12种口味，任君挑选。这一团10多人，3天2夜行程，很多人都是第一次踏上金门，对当地传统点心感觉很新奇。我觉得挺好吃的，毕竟买几包回去，家里面其他人尝一尝。
来金门短期旅游的游客越来越多，大陆领队说一日签证发证快速，来金门玩几乎不用再排队，办那种一次性的临时通行证，那大概一到两天就可以出证了。那所以说就像比如说他们走一日游的话，当天下午就可以拿到证，第二天就可以出行，非常方便。便利的措施让陆客前往金门游玩的人数大增，今年旅客数就已达172万人次，比去年同期成长9%，预估将突破185万人次，渴望创下历年来最高纪录。而在这个数据背后，有个明显现象，就是自由行人数大幅增加，客人比例我陆客大概30%-40%吧。民宿老板谢玉珠开民宿已经15年，平常都是接待台湾客人，最近自由行陆客住宿的比例逐渐增温。我们最大的诱因可能是我们这边的日常用品的一些东西便宜，然后又好。谢玉珠带我们体验自由行客人采买路线，从他的民宿出发，走3分钟路程来到平价购物连锁店，这也是在金门开的第二家分店。哇，这就很方便，他们来买，他甚至会跟全联借车子推回到民宿，然后打包打包，然后再把车子推过来。光是这消费力道，加上当地民众采买，让平价购物连锁店在金门的两家门市创下1年近5亿元的营收。这块商机连大型量饭店也看好，2018年6月来金门插旗。你们这边也可以用微信，可以的，只是微信没有这个优惠哦。这位从厦门过来玩的女顾客才刚在量饭店买完商品，她偏爱台湾用的沐浴品和零食，跟以前不同的是，现在又多了一间新卖场可以选货。这样比起来这边便宜吗？那不叫贵吧，我也很少去查这种价钱的，我只知道这个地方会好一点，质量会好一点而已的，但是那个价钱我没有去查。这是购物连锁店在离岛开的第一家量饭店，曾创下一天营业额高达550万元。大陆过来的旅客其实功不可没，所以店内还特地辟了陆客最爱的专区，卖的是北中南和离岛商品，全都是台湾名产。那它不是一般的茶叶，所以它没有茶水，没有茶叶。仅隔数步之遥，就在隔壁的一条根老店老板对台湾业者陆续来金门投资开店，认为这跟陆客消费模式改变有关，因为团客消费已经不再是唯一。5、6月的时候，很多大陆这边的一些消费者，他们都会过来跑单帮，因为有家乐福、大型梦的开张，然后很多人来这边买一些尿布啊、奶粉等等这些东西的话，其实对金门是很有大的利基。利用金门在两岸之间一个特殊的位置，希望能够让金门跟厦门、泉州、漳州形成一个共同的生活圈，而在这个生活圈里面呢，人员往来没有障碍，我们的经济跟产业可以共荣。新上任县长提出金门未来的蓝图，其中重要的一环就是推动金门观光，要把旅游变成生活的一部分，而金门大桥就十分具有指标性意义。在我左手边就是金门大桥，贯通大小金门地区，全长5.4公里，在2017年12月底开始动工，预计在2020年9月完成通车，届时可以带动大小金门地区蓬勃发展。大小金门间的大桥总是在台湾的政治纷扰中浮浮沉沉，如今进度完成25%，总算为这20年前的承诺跨出一步。再继续往前，通往厦门的金厦大桥也有了想象的契机。如果说金门大桥是启动金门活力，那金门港就是发展的命脉。码头上工人调运货柜非常忙碌，因为在国内4个商港中，金门港货物装卸量最大，2007年11月底就突破203万公吨，而且每一年都呈现成长趋势，未来能成为自由贸易港区将会更具有竞争力。不代表结束，而是期待明天的曙光。40年前大陆释出的善意终于开花结果，金门的地理优势得以充分发挥，让昔日的战地成为两岸间最热络的交流枢纽。这40年来，交流可以说是全面性的开展，尤其是戏剧的相互观摩更是热络。最近有一部大陆剧叫《幸福一家人》，虽然说是大陆剧，但其实从制作公司、导演，还有剧中4位重要的男女主角都来自台湾。不但蝉联收视冠军，就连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也在追这部好戏。演员跟导演都说，这是大陆推出31条对台优惠措施之后才出现的契机。
我曾经试着想要关心您，但您总是拍拍我的肩膀跟我说不用担心。荧幕上李立群与邱泽演对手戏，不过他们演的不是台湾八点档，而是出大陆剧。我决定要起诉房天心、房天意、房小龙他们三个人。您确定要告您的孩子？确定要告我孩子。幸福一家人描述李立群饰演的面条师傅与三个儿女之间的感情故事。2018年的11月在北京台开播后，夺下大陆年度的收视第一。不但如此，还创下台湾制作大陆剧夺冠首例。因为从演员、导演到制片人，这是台湾元素最多的一部大陆剧。男主角李立群及邱泽在接受访问都认为，这是他们在大陆演过最与众不同的一出剧。我演过很多家庭伦理剧，这个戏最特别，每一个戏都有它内在的音乐性，就是我们讲的旋律性。这个说故事，这个故事本身的音乐性跟许多家长里短的故事是很不一样的，也就是因为这个不一样，所以看的时候你会觉得它特别抓人。我们是一家人，我们生活在一起，我们互相扶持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跟李老师对戏没有不需要太多的表演。以前我在读剧本的时候，做剧本功课的时候，都会有一些要帮这个角色做笔记的部分。可是跟李老师对戏，还有我这一次在《幸福家人》演的这部戏里面，完全不需要这些笔记。你的眼睛就看着，每一个人都看完一遍以后，每一组都看完一遍以后，护士会进来，你的两只手伸出来，就每一个人跟你击掌，啊。导演冯凯也来自台湾，首次尝试导大陆剧，他表示一开始有点担心，一看到主角是李立群，立刻抓到感觉。很久没在国内拍戏了，所以我就比较放手给制作单位，只有这个爸爸这个角色，那我就问了一下，其他我也没啥问。啊，李立群，你两个，好 ，OK， 那我就非常放心。这出大陆剧不但有四名台湾演员、台湾导演，甚至连出品方也是台湾制作公司，这在以前根本不可能。任用上呢，你会多一些考量，比如说你可能就不好用台籍的啦，种种之类的。但是因为三十一条之后，我们可能在这方面的人，目前的人，当然我们也用了4位的台湾演员再加导演嘛，但我们可能在幕后的部分，我们就会多用适合那个位置的一个技术人员。我们都是一家人。谢谢爸。谢谢爸。谢谢爸。原来大陆会台31项，其中第18条，台湾人参加大陆影视演出数量不受限制，两岸合拍片台湾主创人员数量不受限制，大陆购买台湾影视的作品数量也不受限制。因为放宽，让台湾影视人才得以发挥，大陆国台办也表示乐观其成。我也有时间啊，看了几集啊，我也注意到啊，这里面这个剧中的导演啊，一些啊主要的角色，那么都是由台湾的演员担任的啊。我期待啊，那么像《幸福一家人》啊这样啊两岸共同啊合作创作的作品啊会越来越多。有人说台湾与大陆就是一部戏的距离，在充满主旋律的大陆影视圈中，台湾的艺人靠着自己的实力闯出一片天。40年前，台湾重要的实验剧团兰陵剧坊刚刚创立，我们看到的老戏骨李立群也是成员之一。这个剧团成长茁壮，培养了无数的戏剧人才，还孵育了日后红遍两岸的表演工作坊。工作坊的创办人之一赖声川，更与两岸的剧场同号开办了乌镇戏剧节，从台北到大陆建立了艺术与情感的连结。台光影简单到难以相信的布置，十个演员探索内心，娓娓道来。这是台湾开风气之先的兰陵剧坊，对于自己，对于过去最坦然的直视。有一次那乱流太凶了，整个飞机上的人都觉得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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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完了很臭的屁股上给吓得屁股尿流啊！
当下我心里只有一句话，应该是我这辈子最后一句话：孩子啊，爸爸爱你，爸爸爱你，爸爸爱你。酝酿于1978年的兰陵飓风是台湾最重要的实验剧团，日后开花散叶，活跃在两岸文化界。40年后再聚首，当时的团长金世杰感慨良多：大家都年纪比较大了，重新在面对自己生活里的小故事，这个事儿跟年轻的时候是不是滋味不太一样呢？困难跟容易的感觉是挑战是不是不一样呢？但是好像有点值得做，我怎么觉得？40年纪念公演，演员实验教室，演员都是一时之选，时代横跨老中青。做酱油，做醋，需要的时间。邓安宁带着女儿亮相，赵自强、杨丽英、尤安顺，自创幽人神鼓的刘若愚重新站在舞台，返回最初四十而不惑。就是完全从那种很懵懂的状态，还在学生时代，再加上遇到李国修、李天柱这些人啊，真的就是完全就是被他们刺激的，觉得这个生活可以这样子过。这是10年前兰陵30年的聚会，其中李国修已经过世，李天柱从英俊小生，现在已经演到《神雕侠侣》里的洪七公。邓安宁与杨丽英参与团员演出，还有更多的伙伴在台湾、在大陆发光发热。奉天笑，王帝宝儿上台鞠躬。两岸公认的老戏骨李立群也跟兰陵有着很深的渊源，他日后跟李国修、赖声川合组了表演工作坊，那一夜我们说相声红遍大江南北。对方是一个女孩，噼里啪啦跟我讲了一大段。讲什么呢？我是挣扎了很久才决定打电话给你，我不管你对我什么样的看法，我还是决定要跟你分手。因为以前我觉得我是被夹在幸福和痛苦之间，没想到我是被排斥在幸福和痛苦之外。虽然追寻的本身就是一种收获，付出的代价就是一种取得，但是我宁可断不可乱，剪不断理还来，我要给你一刀三断。王国宇，我是你二爷。随着两岸关系的逐步扩展，剧场伙伴的创作生涯获得更宽广的舒展空间。李立群以娴熟的演技、精准的诠释，成为大陆影坛炙手可热的硬里子演员。两岸最大的差别，演艺环境，一个是大陆，一个是台湾嘛。这几年因为随着大陆经济的起飞，然后市场的需要，它本身市场就大。恭喜你了，恭喜你了。这句讲的太长了，我听不懂。表演工作坊捧红了李立群，也让原籍江西会昌的赖声川有机会发挥创意，感动两岸无数观众。2008年首演的《宝岛一村》，以49年到60年的台湾眷村为背景，描绘那一代人的成长与悲欢。2年后跨海到北京，依旧轰动。因为我就住在台湾对岸福建，所以很多感觉是一样的。好久没看这么好的话剧。这是赖声川的牛刀小试。3年后，他跟大陆志同道合的艺术界人士，在秀外慧中的乌镇举办了戏剧节，让这个小镇格外有戏。从第一届、第二届，我们真的很艰辛的到处跟人家说，请来乌镇。那今年这个阿维尼翁、爱丁堡、西比乌这些大的国际艺术节的主席都走在乌镇的马路上，就觉得有一种小小的熬出头吧。短短几年时间，乌镇戏剧节吸引来自5大洲17个国家的表演盛会，源自台湾的发想在大陆生根茁壮。我觉得其实很多东西的结合可以把很多长处结合在一块，绝对可以对做出很世界级的。希望能够创造一个橱窗，这个橱窗是可以让中国看到世界，让世界看到中国。那么也许这个橱窗从比较小小的开始，现在它比较扩大了。觉得我们在这个初衷方面还是蛮坚持的，然后也觉得好像成果做到了。兰陵剧团表演工作坊，再到乌镇戏剧节，
一个创意牵合近40年前开放改革的大环境里，经历脱胎换骨的变化，也见证了两岸合作的无穷潜力。2011年开始，大陆将平潭设为综合实验区，提出建设两岸共同家园，对台优惠措施，吸引台资企业登陆。也有台湾女孩看好了平潭的发展，西进打造特色民宿，两岸人才合作拼观光。伴随早晨的第一声汽笛声，海峡号缓缓起航，往返平潭与台中单程不到3个小时。海峡号便捷舒适，价格比机票便宜，成了两岸旅客的第一选择。今天是第二次来了，哎呀，上个月来一次，这个月来一次，就来这边休闲啊，钓钓鱼啊。平潭位于福建省东部，是大陆距离台湾最近的地方。从2014年开始，海峡号和丽娜邮轮共营运近1600个航次，运送旅客近80万人次。自从2011年平潭成为综合实验区，提出建设两岸共同家园以来，除了观光旅游，越来越多的台湾青年选择到平潭生根发展。林婉静是一位民宿设计师，在垦丁开过民宿，也在福州工作过，最后还是选择了平潭，把自己的巧思留在这里。这个地方其实跟台湾其实挺像的，因为原先我在台湾的垦丁有待过一段时间，然后其实我觉得我个人蛮喜欢靠海的一个地方。北港村拥有平潭最美的海景，加上周边独具特色的石头房，人文气息浓厚。林婉静和他的团队把4栋楼房改造成民宿，也推出文创小店。这边当地因为海边嘛，都会有很多飘上来的一个木头，然后我们把它捡起来做一些创意。现在平潭飞速发展，却又有条不紊，也让林婉静在这里充满信心。它就是位在两岸的一个交流的一个通道上嘛，那我们在这边就会有更多机会可以享有。2016年，平潭提出打造国际旅游岛，经过一段时间发展，现在已经初见雏形。北港文化村的民宿兴起，自行车、马拉松等各类赛事络绎不绝。在这个独具优势的小岛上，还能优先体验高科技的魅力。圆嘟嘟的外形，科技感十足，没有驾驶员，也没有方向盘。这是由百度公司和汽车公司联合推出的 L4 级别无人驾驶汽车，由平潭科技公司负责运营。无人驾驶这辆车啊，它实际上是一个高速移动的电脑，它含了非常多的感知设备。更新的科技，更全面的规划，带来更优质的生活。在平潭，海峡公铁两用大桥即将贯通。将来平潭到福州预估只要半个小时。海峡号与远东航空签署协议，实现海空联运，让两岸交通更加便利。平潭将成为两岸民众宜居宜业的新家园。台达电子和艺术家联手，以 3D 投影在思南公馆的老建筑上，这是一个光影的记忆考古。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海峡拼经济，我是吴宇舒，下个礼拜再会了，拜拜。